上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跟大家 say hello 一下，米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娜。米娜，那你以前当工程师啊？啊，对，原本是一位工程师，然后哪方面的工程师？写网页的那种。哦，那个也是爆肝，对不对？和 IT 业对啊，也是爆肝的 IT 业，那个太辛苦了。对啊，然后那时候工程师我做了大概有三年。一步一步慢慢爬到后面的时候，年薪已经有逼近百万了。哦，哎呦，结果对，但我爸妈都觉得很好啊，引以为傲，肯定嘛，对不对？但是那个时候我就突然决定离职。嗯，哦，为什么？然后就跑去创业，原因是什么？因为发现我的兴趣好像并不是写程式这样，所以常常上班压力很大，我下班就会去做甜点来舒压这样。哦，本来是你的休闲活动，休闲活动很多都是这样嘛，本来只是玩玩，哎，后来。小三扶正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扶正不不是啦，是玩出一个名堂，又有点那个玩玩啦，玩到着火了，哇，跳好快。然后你刚说你最有把握是柠檬塔，那你根本就是冲着那个，我跟你讲，我们就有一个柠檬塔的高手，是谁？人家说柠檬塔塔柠檬教学香肠是是是，教学香肠这个有时候互相比较哦，对不对？好，来好来介绍，柠檬一百种柠檬塔有一百种味道，就是每个人的比例不一样，对对，都有他自己哦，就产品没有办法做到标准化，不是每个人的风格不一样，因为他 IT 业的嘛，我们要跟他讲 IT 话嘛，对对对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做 engineer 的这个工作，嗯，你会把它融入到你的作品吗？因为我从小就是数学还不错，所以就是逻辑还不错。那我发现其实做甜点，它其实就像一个科学推理，要计算哦，要计算。其实甜点是不是讲求就是精准？真的，一开始我在做，然后柠檬汁它要加鸡蛋混合嘛，那我常常就是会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混在一起之后，上面都有很多白白的蛋白。那是有人会偷听，商业机密，我没干，讲的是对的吗？都对，都对，我就互相学习，对，教学相长。他因为为了要做这一个甜点，他差一点搞到破产啊！对，因为那个时候其实做工程师的薪水还不错，所以我就存了一桶金。嗯，对。那我想说，创业的时候就刚好差不多大桶，有没有乖乖桶？大概是100万左右。100万左右，我们储存一桶金。哦，其实前面三年的业绩都不太好，是啊。但是我每个月的食材成本啊，因为就做天然的成本又比较高，然后设备成本啊这些都压力很大。你有开店哦？家里做还是开店？我是在自己的家里做，因为那时候摆摊常常就是卖的很好，对，那常常我就是会常常做完甜点，那最后都没有人买。啊，警察，警察来了，你要跑的那一种是吧？还是不是市集？市集啦，市集啦，不用跑警察。现在不用了。哎，可是你出摊去市集，其实人家也会收那个哎市集的摊位的费用。对，没错，没人买的话，对，摊位费用、材料成本啊，一天卖个1-2万应该有吧？哎，那时候我有一次很惨，是那天是中秋连假，然后市集人超多的，对，我想说应该会卖的不错啊，对，结果。我后来结束的时候，因为我朋友刚好也有跟我一起去摆，然后他说他卖了3000多块，哦，对，然后我那时候只有卖了300块而已。啊，你朋友是卖什么啊？对，摊位费都1500以上了。然后我朋友是做那个马铃糖。对，马铃糖，他是卖塔位的吗？是蛮重要的，对，是吃的吗？就是一种糖果，一种糖果，脆脆酥酥的。对，爸爸不支持，因为我爸就觉得工程师好好的不做，为什么要去做一个甜点师？他觉得我这个叫做不务正业的工作，所以那个时候他们就很生气。然后我爸原本有在台中买一个房子给我住，这样，然后他就为了不想让我继续做甜点，他就把房子卖掉，这样。那然后对啊，因为那个时候我的收入还不足以 cover 外面的房租，对，所以其实他要把它卖掉，等于就是要断了我的事业，这样。哇，这你是铁了心哎。对啊，所以就是那一次，有一次我爸就上来台中，然后要跟我讨论卖房子的事情。然后我平常个性就是属于那种比较跟我爸是比较硬的人，我从来没有在他面前哭过。
但是那一次他一来，然后我就立刻开始爆哭，这样，一哭我爸妈就融化了，对了，房子就留下。对，从那次之后，我爸就开始比较接受我做这件事这样子。对，你要跟他沟通。他现在就是反而会，虽然表面上都会跟他的亲朋好友说啊，我咋跟啊那些工程师都不会走啦，跑去卖蛋糕啊，但是他又会私底下跟我说，哎，帮我做一盒蛋糕送给那个朋友。爸爸当时火豆腐心啊，对啊，其实最后都还是支持的，对啊，这个叫亲情嘛，是啊是啊，对啊，真的，不容易，所以他现在反而就很支持我。那你最得意的就柠檬塔，我们可以先来来来，这个题目马上来，紫色的啦，哈，紫色，那我紫色的是芋泥塔，我也喜欢黄色芋泥塔，哎呦，好，黄色的是柠檬塔，嗯，对。芋泥塔感觉很厉害，比较少看到。对呀，芋泥塔比较多。哎，它这个口味跟那个不太一样 ，Elva 的又不太一样。对，因为是每一种柠檬塔都有不同的味道。观众朋友，你们可以吃了，可以吃啊，你们可以吃了。而且它上面柠檬塔的香味是有一点奶香味，对，很舒服哎。对，就是柠檬跟奶油的香气，对，我觉得很好，还蛮过分的。有的柠檬塔会落酸，这个好舒服。它那个塔皮有点像那个饼干的那种口感。对对对，这个是那个金萱柚子，就是用我们台湾的金萱茶粉，芋泥，对，芋泥，这也是用我们台湾的芋头。这个嘞，这个是玫瑰覆盆子塔。哦，你看这如果送一个女生，多好看，家里面然后就是对，很体面，对不对？哇，这个那哎，而且这真的是又好吃。你像这样，你看四颗这样要卖多少钱？这样子一盒450。那也不贵。那我现在主要都以教学为主啊，手工教学为主，所以我们订得到吗？450，然后目前没有在贩售，哦，是以教学为主，很漂亮，这上面然后就是像一个花，舍不得吃，多美，对啊，想吃吗？想，来了，吴尊。我想试试看芋头的，哦好，因为真的比较少见到芋头的，可以哦，这好吃哦，而且上面这个有柠檬皮，对不对？有刷一点柠檬皮去，对对对，然后去提那个香味，嗯，然后跟那个甜综合配合那个饼皮，这个很正点呢，这个没有吃到的真的很可惜哎，怎么会有人讲480？对啊，480真的是好瞎哦，它芋泥不会让人家觉得，因为有些人不喜欢吃芋头，芋头有些会有粉粉的感觉，哦对，它的芋头是有那种很丝滑、很绵密、smooth、细致。然后因为芋头是绵密细致的口感，配上下面脆脆的这个饼皮，哎呦呀，搭配起来是有种看起来不合，但实际很合，就像是王世坚对柯文哲的那种感觉，就像你跟你女朋友一样，对不对？阿喜一样，可以不要打断我做梗吗？哦，对对对对对，你觉得他可以得到我们的证书吗？3、2、1，举牌。哦，厉害！哎，有吃的都我可以的，温馨之夜啦！来，谢谢米娜，这个给感谢甜点证书。